这只开窗越狱的大熊猫名叫七巧，它有多聪明呢？注意看哈，前一天呢，它为了和妹妹七洗完，徒手打开了和妹妹连接的铁门。妹妹看到姐姐后，高兴不已，两熊不停的亲热和打闹。第二天，正在上班的七巧不停扒拉着窗户，老衲掐指一算，此时有这么多游客看着他，估计他有点社恐了。他这是想下早班的节奏。不会吧？昨天刚打开铁门，这是要打开窗户吗？就在我以为七巧会停止这一行为时，万万没想到，七巧把窗户还是给打开了。就这样，七巧凭借着自己的智慧，将玻璃窗斩落于嘴下。看着熟练的动作，显然这不是一次两次了。身后众游客用手机拍下了这一幕，嘻嘻，我就在其中，你们猜猜我是哪一个？就在七巧准备跳下窗户的时候，奶爸出现了，他一把将七巧抱住，慢慢的放了回去。哈哈，果然姜还是老的辣。七巧虽然心有不甘，越狱也失败了，但在老夫看来，七巧的智慧超群，越狱成功只是时间问题。这个奶爸，你好好等着吧。